你们看前面这些大鹅和前几天相比的话，鹅蛋会少了一些。最近这2天减产减到了600-700个。前一段时间啊，就是高峰期的时候能减蛋的时候能减到1000个，800个、900个。最近这2天减到了600-700个，就是鹅蛋在减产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产蛋的高峰期已经过了。也就是说，这一批鹅蛋如果减产减得严重啊，这批老鹅马上就要结束了。啊，我们这个小鹅苗也已经2个多月左右了啊，差不多2个多月，已经大一点的都已经6斤左右了啊，小一点的都4-5斤啊，就是我们下一批的鹅马上就要开始了，饲养6到8个月又开始下蛋了，所以说这就是整个养鹅人的啊，就是养种蛋、养种鹅的这个1年的这个过程。大鹅的饲养周期长，所以说价格也没办法去预判。你看啊，今年的价格就不如去年的价格。去年的价格确实是100年不遇啊，最贵的时候的15块钱一个鹅蛋，今年的价格就是10块啊，最低的价格达到了6块多。等了1个月哇，等待很漫长啊！看看我家这几个宝贝出了没有哦？出了几只金不换哦！大家好，我来看我家这几个宝贝，明天要出来了，这几个宝贝看一下啊。才5个宝贝呀。那么粗啊？那么粗？还没出来哟，看一下，照一下啊。这几个金不换哦，照一下，你看破壳了，会动啊，里面会动，一个也破壳了，这一个没有用，这一个20多天的时候死掉了。这一个会动，这一个也会出，这个也破壳了，找锤子架。这个也破壳了，里面会动啊。这个也破壳了，会动了。估计有4个宝贝啊，4个宝贝。上次炸了7个蛋，就死掉了2个蛋。这个25-26天还死掉了。这几个蛋是孵在人家孵化机里面的。生的太少了，就孵到人家家里去。看明天怎么样？看明天能够出3只还是4只哈？那等到明天看看怎样啊？是啊。等了1个月哇，等待很漫长啊！看看我家这几个宝贝出了没有哦？出了哟，出了2只。还养那么久了？还有2只没出哎，这2只可能要下午才能出。那下午拿过去吧，要不？很多朋友说来买我们这些小鹅，现在出的太少啊，价格也太贵，现在好像没那么建议朋友们买了。现在等到下个月底呀，便宜一点再来买比较好。小可爱，太可爱了吧！搞个衣服晾起来，不会脏。出了几只金不换哦，把这2只金不换放在这个筐里面来。哎呦我的妈！这2个就可能下午才能出，这2个破壳比较晚一点，好像5个蛋出了4个。听说一只要值5万块啊！真正的金牛哦。